喂喂，你可以。喂喂，弄完了，好，好嘞。喂，吴少，能听到吗？那个，还是不满杯，吴少，能听到吗？就是那个两边黑的比较多。那个，能听到吗？吴少，能听到吗？就是那个现在呢？现在能听。喂喂喂。我能听见你啊，啊，你那个格式有没有设置一下？比如说一开始它那个是有一个幺二什么什么那个幺二八零乘什么那个是吧？然后那个你进去之后要把换成六四零乘三六零。对，一开始你要设幺二八零乘那个什么七六，
今天早上那个直播效果还不错，就一开始那个谁向主席那个头像，今天早上那个直播效果还不错。就一开始、那个、就如果吴超你看到他那个头像不正的话，你可以头像今天早上那个直播效果还不错。就一开始他有时候讲可能就没注意吧。嗯。对，你那个框完之后，它在那个软件那个右边，它不是有一个那个屏幕吗？能看到你框完之后的效果。对，你看只要没有黑边就行，把那个屏幕占满就行。对，它那个长条形，哎，我给你的图片不是长了吗？是吧？你瞧一下那格式。我给剪切一下，然后给它换成一个640×360。不用你，但是你别切了，把头像给切没了。对，你就能满屏就行。那个今年2020，你保留不了也可以。但我是觉得你可以试着看看怎么研究一下怎么调那个格式，因为以后都就是都语音的时候就得放图片，研究一下怎么把它。但我是觉得你可以试着看看怎么研究一下怎么调那个格式，因为以后都就是都语音的时候就得放图片，研究一下怎么把它。但我是觉得你可以试着看看怎么研究。啊，左右，你能把它就放满，能放满吗？放不满。你那个。你那个格式，就你那个框跟那个图片，它是一个完整的吗？是，你框的时候，它边上有空，就有空的吗？你那个框跟那个图片，它是一个完整的吗？是，你框的时候，它边上有空，就有空的吗？你那个框，你没空的，那它那个它是一个完整的吗？是，你框的时候，它边上有空。就你那个，没空他那个会不应该那个，不应该有黑的呀、啊。框的时候，它边上。就是你这个边框，没空他那个框了一个640×那个什么。哦对，但是你那头像把下巴给切掉了吧？图片软件，看能不能把那图片给它转换成。那个你装一个那个640×360图片软件，看能不能把那图片给转换成那个你装一个那个640×360图片软件。
看，我说把那图片给转换成那个。你先研究，我马上进机库了，可能没信号，一会儿上来。你先研究，我马上进机库了，可能没信号，一会儿上来。你先研究，我马上进机。大家好，我已经上线了，我是梁清源。啊，梁老师好。这个石景山万达又什么出事儿了？哦，又是主要是有病例吧，然后就是也是警惕，他意思就是要离开之前都要严格检测，才放走，所以这一来可能就是有些人不高兴。哦，
北京现在这个疫情弄的是，风声鹤唳。对，好像现在出行得有那个，有那个检测。对啊，对啊，就是这个也是一个大的事儿吧。你肯定这东西现在有点摸不着头脑。这个不管是专家还是领导，就是彻底晕了。所以这个时候也只能就是严防死守，就采取了一个，哪怕是尤其是中国这个特点嘛，哪怕过度防卫，也绝对不放过一个。吴超那个可以了吗？那个你那边？我看一下。但是就是上下那个，那个头像还是有点。我这样，我看我能不能要把那个原图，我得要一个尺寸。你停了吧，要不然还在。好，感谢您关注我们的线上直播课程。在这个时间和刘峰老师对话的嘉宾是梁漱溟先生的长孙梁清源老师。梁清源老师是资深的心理咨询师，中国孔子基金会梁漱溟研究中心的主任，北京大学社会调查中心专攻北大课题组的首席心理专家，西南大学的特邀研究员。今天梁清源老师和刘峰老师对话的主题是梁漱溟先生心目中孔子人生态度系列课程的第七讲，非功利。好，有请梁清源老师。大家好，我是梁清源。我们今天讲孔子的十三种人生态度当中的第七讲，是非功利。一说到功利，那大家梁老师，您的声音听不到，有一点卡，是吧？好，稍等一下啊，改变一下，看这样是不是？可以可以，我这边可以听到梁老师。好的。那么一说到功利呢，就是这个口头上这个成语啊，就是功名利禄，对吧？再有一个呢，从这个利来上讲。比如说俗话说，就是杀人杀头的买卖有人做，赔钱的买卖没人做。可见这种逐利的人，那为了财富啊，为了利益啊，那都是不管不顾了。即便呢，就是大家不去做生意啊，不经商，这时候也会想到我们能够了解到的这些俗语，比如说无利不起早啊，出名要趁早啊。显然这个都是什么，就是个体在社会活动当中呢，去追逐或者是谋求获得一些利益啊，实惠还有功名。那这些当然都是无疑都是人类活动相当一大部分的这种行为动机。但是以孔子为代表的这个孔家这一家学派为什么去主张非功利，这个非常有意思。因为既然这个功利啊，特别是现在我们是市场经济啊，对吧，一切以经济效益为中心啊，那这个东西怎么突然孔子提出了一个非功利。那我们先来看一看，就在这个论语当中，孔家是怎么主张非功利的。那你比如说在论语的里仁篇
孔子就讲过啊，君子喻于义，小人喻于利。那么在这里头可见啊，从这一句话我们就看得清楚，就是利和义是相对的啊。再有就是也是在礼仁篇里头，那就是什么，访于利而行，多怨啊。这个访就是什么，就是逐利，趋于利益。那么也就是说，这句话翻译过来就是说，所有的事情都是依照是否有利于个体的私利去做事，那必然会生出很多的怨恨，同时呢就失掉了这种和气和欢乐。那这个显然啊，梁漱溟先生说这就是算账的态度啊，是在打算盘。再有在子罕篇里头，同样是论语，就是里头讲说什么，子罕言利与命与人。也就是说孔子在论语里头很少去谈论私利这些事情。那么通篇论语看下来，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孔子在这个上头态度还是很鲜明的，就是全都是非功利的态度。那么由此而言，就是不计较利害的人生，那是孔家的人生，这是一种非常显著明显的啊非功利的一种态度。相反，如果落入了对功名利禄的追逐，那好，那这就是跟孔家主张的生活态度是背道而驰了。那么在这里头呢，大家一定要注意，这种的功名利禄还不仅仅是一种我们狭隘的狭义上的啊这种功名利禄，就是总体来说都是什么呀，都是有所欲求，有所获得。这个呢，因为我祖父对我们平常的影响也好，教诲也好，都很平常很朴素，但是呢却往往影响是很深刻很长远的。因为我祖父是1988年去世的，那这一年呢，我的父亲家父是61岁，那也说我父亲跟他的父亲，就是我的祖父，相处了有一个甲子之多。但是据我父亲他自己的回忆，在这60多年当中，他们父子两个人正式的，哎，我祖父说你过来，我跟你讲一讲，说一说啊，就是所谓的耳提面命啊，当面的教诲指点，在我父亲的记忆里当中只有这么一次。而这一次谈话啊，聊天是有，但是正面的谈这个教诲啊，指点他的这个人生态度，那只有这一次。这一次那我祖父也只讲了3个字，这3个字就是不要谈，这是非常郑重其事耳提面命。那其实我82年年初我大学毕业就可以回北京啊，在我祖父的寓所去陪他，晚上啊白天可以陪他。那么这个有的时候呢，晚上呢我自己在自己的房间里头呢就看书，看的就晚一些。我的那个房门呢跟祖父的卧室是相对的，所以是不是这个门缝里能透出灯光来。第二天早晨起来，那么我看书晚，祖父是知道的。祖父并没有说
刻苦学习啊，挑灯夜读啊，这个发愤图强啊，没有，他依然说看书搞到太晚了，这个就是贪，这个就是不好，所以他对这一点是很在意的。他的这种贪就是多了一点意思，不仅仅是你所谓的功名利禄，就是你超出了一种正当合理，把自己的生活搞乱了，对吧？你睡得晚嘛，这个东西也不好，因为打破了生活了。那么这个我们在大陆大家经常这个收视率很高的一个娱乐性，虽然他说是什么服务性，实际上娱乐性很强的，就是这个征婚的这个《非诚勿扰》。哎，有一期我正好恰好看到了一个男嘉宾，这个男嘉宾呢非常有意思，他来自于浙江杭州，我印象很深。他上来呢就自我标榜，他是经济适用男，年龄也不大，30岁。但是他自我介绍的过程当中呢，他自己讲，他就是在这个10年间，他只花钱买了10件衣服，却在杭州呢买了2处房子。因为是征婚节目嘛，那他还表示我愿意自己去吃泡面，给女友买龙虾，反正意思就是这个很多的事情，这个没有必要的钱就不要花了啊，什么什么看演出啊，什么买鲜花呀、啊，你要花钱，你要吃，那我给你吃。结果呢非常有意思，他自己可能认为自己是一种所谓经济适用男，对吧？人又好像还是工作也很可以，长得也还可以，然后又很勤俭节约，结果没想到遭到这个全体女嘉宾的快速的灭灯啊，就把他淘汰了。那很多女嘉宾就直接说你这样去，我吃龙虾你去吃泡面，说这个东西太虐心了，对吧？你好像是对我很好，但是这个日子就完全不像过日子的样子。所以这一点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对吧？这个好像就是我苦我自己，我不让你苦。但是为什么很多女嘉宾还是不能接受？那其实这个里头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这个非功利的好处在哪，和功利的好处、功利的弊端在哪？就是什么呀？就是没有情感，只有经济上的得失算账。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只在乎一个得失，那这个人的生活，这个人的生活趣味肯定都很让人觉得非常的无语，或者叫非常的无趣。我爷爷自己也亲自直接讲过一个例子，他说我们吃一块糖，我们觉得这个糖很好吃很甜，但是人呢往往就会生出一个念头，这个念头就是这一块糖就这么好，那我要有1000块糖，那这个1000块糖的这个甜美，那得多好。但是其实大家都知道，你就是吃同一种糖，你吃到第3块基本上就不行了。可见在得失上，在物质刺激上啊，在物质这种收益上，这个是人在这上头是受不了的，太多了是受不了的。那心理学曾经做过一个试验，就是你买了一辆新的自己的专用的这个轿车，不管是豪车也好还是什么样一辆新车，就是一般的情况下你开这个车超过100天之后，基本对这个车没有什么新鲜感。所以可以见得，就是这种新鲜的也好，收益也好，它其实是怎么样，它是一个瞬间的过程。所以梁漱溟先生就指出了，人类生活尽多歧路，分歧的歧路。在动物生活上没什么，对吧？你看见这个你就想逮，那个就想吃。但是人类的行为却总是最容易错不过的，
但是人类呢可贵，就是什么，他具有一副太容易错误的才能，就是什么，他有很多的空间，他有动物的这个需求，但是他有理智。所以这一点我们看得很清楚的，就是很多的那种消费广告，他老是让你产生一种自卑，我有你没有，别人比你更好，你能怎么怎么样，来调动你的这种购买欲望，而不是真正的购买需求。那么这个时候，如果我们是冷静的，我们是理性的，那显然我们怎么样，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发现出来。那就像窦唯做广告啊，我老说他给一个糕点做广告，就好吃你就多吃点，那大家显然大家都知道，那为了健康显然不能好吃就得多吃点，而是进食的量，进食的这种营养成分要合理的控制，所有东西都有度。另外一个，从现在啊对生命科学的研究也清晰的证明了，就是你吃的过饱，这个人的寿命会受影响。就是在很多跟朋友吃饭的时候，总会被人家劝，再吃点再吃点。后来我就学会了一句，我说这个现在研究告诉我们，吃得饱死得早，对方就一般就不劝了。那可见这个东西是什么，当然是一个调侃的话，但是显然很多东西都是要有度的。另外一个，这种贪，这种逐求会把自己搞得很糟糕。我先讲到这里，请刘峰老师。谢谢梁老师。这一节啊，其实对现代人来讲其实特别重要，而且呢它在不同层次不同境界啊，在不同的角度上看人生呢都有启发啊。因为呢这个对于功利啊，在不同层面看到的东西是不一样啊，它有单纯的逐利啊，就纯粹从物质上有追求。那还有呢就是贪功。他不但就是，也许他可以对物质没有特别的执着，但他呢对这个名啊、功名啊非常执着的啊。所以在这个孔子的思想里边啊，这个梁老师给大家介绍这几句哈、啊，一个是君子喻于义，小人喻于义啊，喻于利啊。君子喻于义的这个义，实际上呢，我们把它理解成什么呢？啊，实际是我们讲的就是内在的啊意识能量的这个提升啊，这是真正的一个生命的意义啊。那力呢是对啊三维意识呢啊三维整个意识能量的强化。所以功力呢，刚才梁老师特别讲到，就是在不同层面上看到的功力啊，它会不一样啊。这个梁漱溟先生把功力的这个更深层的东西表达出来了。啊，它是障碍意识能量维度的提升，它失去灵魂的自由，啊，也就三维意识能量的强化了，它体现在功力。那这个功力呢，其实用特别简单的来讲，就是一种刻意。啊，我们知道这个我们的低维意识强的时候啊，它就会形成对我们高维意识的这个通达的障碍。啊，我经常举的例子就是，当你拿一张纸，上面一张画挡在眼前的时候，你就看不见三维了，你只看到眼前这个二维的像。你把它拿掉的时候，你得三维智慧。所以，当我们的认知执着在任何一个有限维度的时候，那这个维度的障碍就是我们啊无法获得高维智慧的这个关键。而在不了解生命意义的时候呢，这件事情啊好像跟生命没什么关系。当了解生命的意义，了解东方智慧儒学智慧的精髓，在于它行为上让生命境界的提升，那这个时候我们才知道，就是在任何一个境界的能量层次啊，一个层次的能量和谐是纵向提升创造的充分且必要条件。你只要在这个任何一个层面你有贪着，好，你有强化，你有刻意的时候啊，就会形成对更高一个境界能量的啊这个打通这个智慧的一个障碍，这是它更深层的这个含义。所以呢，君子呢
他是要成圣成贤啊，就是进入高龄，他们实现他生命的意义啊，回归他生命灵魂的提升的啊。那么在任何一个维度，在那个维度意识和物质的这种执着都会形成障碍啊。所以呢，这个特别是在我们这个近代啊，越来越执着在物质层面的时候呢，啊，我们创造很多啊，这个调动人的欲望的这种商业活动、商业行为，啊，它实际上是对我们内在智慧的一种巨大的极限。所以我曾经看到一句话哈，特别受启发，啊，就说时尚是强暴心灵的暴君，啊，心灵是高维的意思，啊，当我们执着在每天啊稍纵即逝的时尚的这种呈现的时候，我们就没有机会回归内在去跟高维去关联了，啊，所以它会阻断我们啊我们的心灵成长，啊，那么在这个现实中啊，其实我们啊人都是在不同层次被误导，啊，这个误呢是 WU 啊，就是个发音叫误，啊，第一个层次叫误导人生，啊，是被物质所误导。啊，这个呢是功利中的一种形式。第二个境界呢叫误导人生。啊，这个误是什么误呢？是错误的误。啊，它是被某种错误的认知啊，或者某种理论或某种这个迷信的引导啊，这叫误导。其实这个呢，它有的时候它是以某种啊名利啊、某种功名啊或者功德相啊来进行误导的。第三个呢是误导人生，这叫觉悟的悟啊，就是以你生命的觉醒的觉悟来领导引导你的人生啊，那这是第三个境界啊。第四个境界呢叫误导人生，就是那个请悟入内的悟，哎，这个呢就是当生命真正通透的时候，其实你不需要导啊，你当下即是啊，因为你的生命是本自具足的。所以这样我们也能看到在功利层面的不同境界啊。所以为什么很多修行人啊，他最大的障碍就是着功德想啊，就认为自己啊在帮助别人啊是一种功德啊，认为自己达到了某种境界啊是一种功德啊，实际上呢到最终的境界的时候呢，哎，它是没有这种境界分别的啊，它超越一些境界的时候它是。所以呢孔子的这个思想系统里面呢，它超越了这些境界啊，它最终是要达到生命的彻底的觉醒，它并不在任何一个中间层次上停留啊，所以它不言怪力乱神啊，敬鬼神而远之，它对中间层次的任何显化啊，任何次第上呈现的那些功能觉受和图像都一概的超越啊，都不执着。所以这个功力非功力呢，就能够通透的达到生命彻底的觉醒的境界上去啊，那个时候就啊使得在现实中啊和意识中遇到任何一种障碍啊都有力量去超越，同时呢也可以啊去转化这些，他也不是刻意的去排斥啊，如果他刻意的排斥跟对立的话呢，也是一种利害啊，这就是人们在做的一件事叫趋利避害啊，所以这个时候啊，这种利与害的这种关系、这种关联，就会让人产生这种啊强化的分别意识。当然，在很多人的过程之中啊，这是一些过程，但达到那个终极的要达到的那是。啊，完全回归那种生命的自在，而且那种自在呢，是融于每一个当下的。啊，梁漱溟先生啊，这个活的这个境界啊，是达到这么一种境界，而且呢，他对孔子的生命这个人生的这种理解呢，也理解从这么高的一个高度去理解了以后，但他又能转化到对现实的啊各个层次这种功利的超越。啊，所以他是有底蕴啊，他不是只是我忍着我不要啊，我严格要求自己我不怎么样，他不是，他是活在他灵魂里的这种东西啊，把这个东西真正植入了自己的内在
真正了解生命的意义啊，灵魂的提升才是本质啊，心灵意识能量提升才是生命的根本意义啊。谢谢梁老师。那个刚才特别是刘峰老师讲的这几个悟，非常受启发。这个就是几个角度去看啊，因为中国的字的同音，但是那个字义可以差别很大，这个很受启发。再一个，我们来看这个功利和非功利是怎么一个情况呢？那梁漱溟先生指出呢，就说除了提倡出家的佛家不论，那么在讲人世间生活的，似乎只有这么两派。一派呢是向前取得欲念，生生不息啊，要去向前获得一个什么东西的这种欲念是不断的往外冒的，那这就是功利派。再一个呢，就不是向前，而是回省反省内观的，那是孔子的这一派，是非功利的。那么功利与非功利之差别不是内容或者事实的不同。那你比如说在这个颜渊啊，《论语颜渊篇》，它有这个子贡问政，子曰啊，就是子贡问，就是当政的时候应该怎么办。那子曰，足食足宾民信之矣。那么在这个时候大家也注意，就是孔子也讲要富国啊，要有足够的粮食，兵要强，马要壮。那么这个时候孔子并不是不讲功业，也不是不鼓励弟子从政参政。你比如包括孔子也出任过啊鲁国的这个大司寇，那在这个事实与内容上看上去他也干啊，他也当官啊，他也是有这个功啊，但是其实这里头本质上是一个态度的不同。那我们看孔子的这个十种的这个人生态度，其实差不多都是这个理念。不管是我们已经讲过的，比如说仁、乐、乐言敏行、看自己、看当下，那么由此可以见得，这里头包括我们看到的仁、乐、乐言敏行、看自己、看当下，那么整个的《论语》里头，孔子的这种非功利的态度是毫无违和，是融合一体的。那在这一点上呢，你比如说梁漱溟先生他自己也曾经比如说去北大讲学，自己去办学啊，也自己倾尽这个心血啊，投身于乡村建设运动，是吧，为了促成团结抗战。那他自己也是啊，这个冒着生命危险到敌后去，然后看这个情况非常紧迫，又出面来组建这个民盟，并出任民盟的秘书长。后来呢，又抗战胜利之后，又奔走国共和谈，以便什么呀，阻止内战的发生。那么在这个过程里头，他干这个干那个干这个干那个，但是其实他是在干一个事情，就是他自己一直在想的就是两个问题，一个是人生问题，一个是社会问题。社会问题其实他讲得很清楚，社会问题就是中国问题。所以他不管是办学，不管是搞乡建，不管是组建民盟啊，斡旋和谈，其实都是为了中国。所以他可以干各种各样的事情，对吧，在目标上有明确的追求，就是希望中国好，但态度上就是彻底的非功利。所以等到国共和谈，他一看就是谁也拦不住了，双方都是要打，他又赤手攥空拳，他也没有办法，怎么办，那就退出民盟，躲到重庆北碚去写中国文化要义了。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前头也讲过的，他自己讲的是有志业志向，没有职业，
那么在这一点上呢，他自己其实讲的非常清楚，就是说非功利的生活是什么，就是完全凭借当下之所感的趣味的生活。那么在功利派来看呢，一切问题只有两个，一个是是非，一个是利害，对吧？就从得失上，从得失大小上，从有没有损益上去考虑。就在这个过程当中，就这个生活就没有了，只有算账，对吧？因为靠当下感知的趣味，就是你在那个瞬间，你在那个过程当中的感觉是最重要的。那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在北京冬天有这种冰钓的爱好者，对吧？数九三天，数九隆冬，北风凛冽，寒风彻骨，那他就在坐在冰上，坐在那个河边上，一坐就是几个小时。他是什么？他心中有乐，他肯定不是奔着那几条鱼的，说我今天弄两条鱼回家，然后他，对吧？数九寒天，他到那个冰面上那儿待着去，他不是，他是享受那个冰钓的过程和冰钓的那个趣味去，他不是为了逮鱼或者为了吃鱼去的。所以这一点，其实我觉得这个动作，这个行为就很清楚的说清楚了。这个就是非功利的。如果为了弄几条鱼，对吧？是熬鱼吃，是炖鱼汤，到菜市场去买就完了，甚至快递都可以啊。你大冬天你跑那儿待着干什么？哎，他要这个过程，所以这个其实很重要。包括我们可以看到，特别现在这个大家的这个物质生活改善了以后，很多人，比如说自己骑车。不管是去西藏啊，去哪儿啊，什么环海游啊，什么这种东西，它不是为了别的，因为你它肯定这个车票啊，高铁票啊，机票啊，还是买得起的。但为什么去走？那就是这个是一个非功利的行为，它是让自己的生活有不同的趣味。但是功利派一上来呢，就是要怎么样？要看看大小，要看看得失，对吧？那么我们。很多，特别是很多的现在的这个学生家长，马上就是在算账，哎，上这个小学可以怎么样，上那个幼儿园可以怎么样，那听说这个怎么样，那个要补助，那个怎么样，反正就是来回在那算，啊，报高考，马上就要高考了，高考报志愿也是，也在那算，呀，哪个专业这个出来以后挣得多，哪个出来以后就业率高。就在那儿不停的算，但是大家可以看，在那个瞬间好像是焦虑感少一点，但是可能又有新的信息了，说这个因为这个疫情一影响，然后这个什么什么行业又不行了，去年这个好像分得很好，今年又不行了，又开始焦虑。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是一山更比一山高，那你哪有完啊？那孩子自己他对这个。人生的这种志向、职业的选择全都没了，成了大家就算账，将来怎么能挣得多，将来能够怎么能够更合适。那在这种情况下怎么样，孩子对自己被录取的专业、被录取的学校完全是没有兴趣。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家长很焦虑，孩子很狼狈，就在这个里头怎么样，没有人高兴。因为功利的态度它就靠一个什么非常物质化的超理智的算账，这样的话把人的所有的生活都换算成得失，都成一种刻意的可以算得清楚的可以拿钱数得明白的一个个动作。当然这个就是怎么样，忤逆天理，这个天理的自然完全就被戕害。那么这样一来怎么样，生活就没有趣味了。我们可以看，你比如说现在经常动不动什么七夕节啊，情人节啊，那你比如说假设某个男生给女朋友啊情人节买礼物，买了一个什么东西，
比如说买了一个礼品，带着这个女朋友出外去吃饭，所以走到商店一看，哎，这个橱窗，哎，我买那个东西比这买贵了，咱们把那个退了，买这个便宜的吧。你觉得这个两人的关系能处得好吗？那也说没有影响女孩子的利益，对不对？同一个品牌，那更便宜，那这个时候怎么样？趣味就没了，因为是算账啊。两人的情感，共同过节的那个情绪和感受都没了，就是哎，这便宜五块，我把那退了，咱们到这儿来买，你觉得行不行？那肯定当场就得掰呀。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经典的典型情况，就是什么？因为理智是形成一个高度自我的意识，那么功利的观点都是什么？都是基于一种完全是利害得失的这样一个判断的。那么计较利害以后，那整个的生活就成了一个算账，对吧？你比如说你请朋友吃饭，你算这个饭，这一口菜多少钱，一口酒多少钱，一口饭多少钱，那你想一想，对方听了以后，他肯定得拂袖而去啊。为什么？就是因为这是与人情相违的，是与生活趣味相违的，对不对？可能是很好的同学，多少年没见面了，然后你上来就跟人算账，说这个我请你的这个课，你看这个酒是多少多少钱，那个菜是多少多少钱，就怎么怎么样，你不是，当然你买单，但是你可以让对方去感受，对方肯定跟你吃饭都觉得难受啊。所以这个其实我们可以看，就是什么呀？因为时时把这种计较放在前头，怎么样？生活就成了一个手段，对不对？一口下去可能是一块，一口饭一块，然后一口菜两块五，这一口酒下去32块，你想想，这个饭怎么吃？所以这个时候就是什么？失掉了整个大家相聚、相亲、交流的这种情趣和氛围了。那么这样失掉了趣味后，那就是这个是非功利的根本的错误。所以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就看清楚是否你这个行为失掉了现在生活的趣味。这个是非功利和功利的区别，不是说你觉得啊，就咱们到那儿买，如果不影响，这个其实没有，不影响双方的情感，对吧？你比如说你带着女友去买东西，还没有买，那这个可以，那我看那儿有一个你这个同款的，你便宜5块钱，这都没有事。你买了以后，你说要退，你自己试试，肯定全都完蛋了。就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包括你自己也是，你给自己买个东西也是，对吧？那失掉了生活的那种情绪和那个感受，情趣没有了，那都是功利感。所以梁漱溟先生就认为，那就是让人生变得没有趣味，最好的办法就是算账，什么都算账，对吧？我到你那儿打车多少钱，你请我吃饭多少钱，大家都算成账，对不对？那你想一想，那这个东西就是功利的态度。而这个时候一定使得两个人的情感，两个人的交情全都给弄没有了。因为大家见面就是钱，你挣了多少钱，我省了多少钱，那你想一想，这个生活简直是没法过。你不要说跟别人，就你跟自己去这么弄，这个生活也都变得索然无味，而只是剩下了一堆的算账算账算账。那这样的话，那就是人的生活完全就成了一种算账的生活，生活的趣味完全没有了。我们只是在活跃在根据那个经济核算来进行生活，来吃饭，来干什么，对吧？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显然是没有人愿意过这样的生活。当然不是我说的，这没有，就是正常人。那我看到过真的有正常的，因为有一对这个谈恋爱的人来了，这个女同志就说这个不行，跟这个男生的三观不合。我说怎么了？
就是他太算账了，所有的东西都得是免费的，家里头免费的什么调料包就多少，南方就说那反正白用呗，怎么怎么样，我们可以省钱，我们可以建设更好的生活。那女的说这日子没法过，过不下去了，你处处一举手一投足都是钱，是多了是少了，怎么样，生活就被打成一地碎片，生活就没法过了，两个人的情感交流，两个人的这个生活的这种情调荡然无存。其实在这个里头很要命的就是这个算账。但是我们在经济社会里头不是说你不可以考虑啊成本核算，但是总体来说还是要把生活的情趣放在首位，对不对？你要省钱，那你干脆你就不过这个什么什么节就完了呗，不管是女友的生日也好，或者是对方的一个什么重要事，你不过呗，省钱，你跟他说咱们省钱，那咱们可以省钱买房子，你啥也能买，就跟刚才我讲的那个经济适用男似的，我就是省，因为我衣服我够了，我就是省，我就十年买十件衣服就够了。那但是问题就是谁愿意跟他过这个日子？没有人了，因为他自己所有的东西都把他金钱化，把他价格化以后，这个人就活不下去了，或者活起来非常非常的痛苦，没有人愿意跟他在一起。我先讲到这儿，请刘峰老师再说。谢谢梁老师。在这里边呢，这一段呢，讲到了这个直觉趣味啊，就是说在对非功利的这种超越，在我们生命中的点点滴滴其实都在发生着。那么就对功利的超越哈，就是趋向于非功利的这个机缘到处都有，但是呢，我们的功利心也会处处生。那在这里面他讲了一个非常重要，就两部分哈，就说现代人的这种向前取得这种生生不息的这种获得的这种意识，还一个呢就是反省内观回归。那里面呢其实呢就是生命的这种两种属性哈，这个就有这两部分哈。在这个超体这部电影里边哈，就是刚开始这个专家说了一番话蛮有启发。是当宇宙出现生命的时候，细胞就在选择，当环境适应细胞存在的时候，他们选择繁衍，当环境不适应细胞存在的时候，他们选择永生。一般人想适应的时候才有可能永生啊，这个不适应的时候怎么才永生呢？其实呢，这就是才暗指了一个生命的意义在于纵向提升。其实呢，就是说在这个三维空间，它必定有它的程度坏空的一个时空周期。那当适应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在这个空间里边持续的存在的。但是呢，它的不适应，它是一种必然发生所以这个时候呢，生命如果随着它的不适应的环境中继续去随着它的崩坏而崩坏的话呢，这不是生命本质的选择。所以生命在这个境界的时候就选择了永生。永生是什么呢？就是提升维度我们提升一个维度时间成为变量就成为永生了。这个呢也暗合了人类所有的智慧系统不同的宗教，特别是中华优秀传统文化的内涵就是真正的永生实际是纵向提升，提升灵魂的高度那么在这里面讲到了一句话叫足食足兵民信之语。那么说这个是我们在追求足食和足兵呢其实不是它是什么呢？在当时的那个环境状态之中足食和足兵能够在一个局部环境里面创造一种和谐的当下能量场。为什么要创造这个能量场？为纵向提升创造充分且必要条件。因为天天为生存为危险的环境在这个过程之中纠结的人，他根本不可能获得内在的安宁去纵向去提升的。
啊，所以呢，它能够在这么一种环境之中，让所有的人呢自得其乐，啊，这叫太平盛世的时候呈现的状态，啊，那这种状态呢，现实的能量和谐，啊，就是为整个的生命内在提升创造的条件。那这里面提到一个趣，啊，这个生命的有趣，实际呢，从生命的获得趣呢，有不同的层次，不同的境界。啊，那么有满足欲望的时候那个趣，那也有获得智慧的时候那种趣，啊，那当人获得智慧和内在的产生同频共振的时候，产生内在无限的自由的那种啊开放的那种感觉的时候，那种喜悦的那种趣，啊，经常被称之为法喜，啊，如果真正体验过这种法喜的人，他会发现这个东西比三维空间的快乐啊要有趣的多啊，所以呢这个呢就是啊三维的这种快乐就很快的乐一下，这个趣呢不会持续发生在自己的生命中，自己还要不断在三维中去追逐啊这种刺激啊刷存在感啊，所以呢这个时候呢这个趣呢变得阈值变得越来越高啊，你的这种存在感啊，你这次满足了以后下次同样的当量的这种满足就大家达不到去了，所以你要再进一步的去扩大自己这个对欲望的这种升级。那实际上呢，如果是以内在的这个智慧的提升和内在跟智慧关联获得这个趣呢，哎，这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所以这个呢趣呢就跟当下的直觉关联了。为什么呢？因为直觉啊是来自高维的信息。啊，而直觉呢是内在认知直接对应投影像的这个当下，啊，这梁漱溟先生的一生呢，他致力于建构和谐的人生社会能量结构，啊，刚才这个梁老师在讲到，梁漱溟先生在不同的阶段，啊，他生命在不同的阶段、不同的场域中进行了自由的切换，那他切换只有一个目的。啊，他致力于建构和谐的人生和社会能量结构，啊，他去阻止战争，啊，尽量的去让这个时空啊社会进入一个和平的状态，是为人们创造这种和谐内在环境的，啊，那所以呢，那个生活在境界的当下啊，生活境界的当下呈现也是我们的直觉呈现的，所以人生的应用题呢也可以当下呈现。啊，所以直觉啊，对于每一个生命来讲，实际是真正啊有可能开启高维实践的啊这一个接口啊，所以当下去验证本自具足啊，当下觉察自己内在的认知障碍，这都是在当下直觉引领的时候能发生的啊，所以人类当下时空的啊，在这个时空的价值观呢，就跟刚才这个梁老师说到的关键点，就是我们现代人在算账。啊，在这个算账的时候呢，我们呈现的这种状态啊，实际呢有的时候产生很多很多的障碍啊，所以呢，当下人类呢是以价值观统一的时候呢，就出现了非常明显的这种功利心啊，也就是我们对所有的事情都标价啊，那么到了人生观呢也标价啊，这个人身家多少，那个人身家多少，到了世界观呢继续标价。啊，什么经济发展指数 GDP， 这造成了很多人无穷无尽的烦恼、纠结和贪婪。那么到了宇宙观呢？哎，没法标价了啊，你也买不起了，星星、银河系啊什么的你买不起了啊。而东方智慧哈，这个我们讲儒学智慧啊，孔子思想代表的中华优秀传统文化，它是超越这些功利的高维。因为价值观建构的所有存在全是功利的啊，因为这个价值本身这个词啊就带着背后的功利的能量分别啊，所以呢真正的呢东方智慧呢是意识能量的这种高维意识啊，投影源决定投影的像，所以它是宇宙观决定世界观，世界观决定人生观，人生观最终选择价值观啊，所以这个时候呢，它建立一个最合理的啊这种空间能量结构，它就是非功利的结构，因为宇宙观你跟宇宙没法谈功利了
啊，到了世界观呢，啊，这个你虽然想用价值观来谈，但是宇宙观呢，它涵盖了这个世界观了，啊，所以它有更多的这种世界观的选择，啊，所以到人生观呢，它也有更多的选择，它不是只在一种功利选择里边了，啊，所以这时候呢，我们就知道这种东方智慧架构的孔子思想架构的非功利，它的整个空间格局，它建立在生命意义的基础上的，啊，它是生命意义的巨大，而这个价值观是生命意义的巨大的局限。那么这种高境界、高层次的这种能量体系，它并不排斥丰富的低层次呈现，啊，这种所有的这个三维空间一切呈现都可以被接纳，但是它接纳背后的底蕴，啊，是让它和谐。不是让人成为这些低层次能量呈现的奴隶，不是被他所左右啊。所以呢，这从建立在更高的空间结构，他可以享受任何一个层次当下的状态，不管你是有钱还是没钱。有钱你可以真正的享受啊金钱带给你的自在啊，你没钱你也享受没有金钱的自在。它可以规避掉啊有钱带来的恐惧啊这种防范啊，同时呢也可以超越没钱带来的匮乏和这个恐惧。所以同样这个站在更高的空间格局的时候，它并不是啊偏执的去一味的去否定财富啊，否定这个富足。相反呢，你不管是富足也好贫穷也好啊，你的清贫啊可能给你提供了更好的纵向提升的机会，你的富足也可能给你提供了更好的服务社会，在服务社会的过程之中达到自己在更大的生命题目中的提升啊。所以从这个角度的非功利才能真正的啊理解这个孔子思想啊，在非功利的整体格局和我们现实的每一种功利关系之间的这种啊意义所在，它的关联，它不是一种批判，不是一种否定啊，它是一个全然的包容啊，只是呢给大家一个更明确的一个机会，就是说，哎，也许你可以活得更自在，也许你可以在更有趣的啊更自在的生命状态中存在啊，谢谢。嗯。刚才这个刘宏老师特别是把这个足食足冰这一块我是疏忽了一下，他特别补充讲了一下，我觉得讲得非常的妥帖。那么下面我们接着讲，就是孔子他怎么就去想起来要主张一种非功利的态度。那么我们知道啊，在那个春秋战国的时候是诸子百家，那么这个时候大家也都知道啊，中国传统文化的各个流派里头有一个很有名的流派，就是墨家啊。那么大家对墨家的这个了解可能有多有少，但是呢，我们就把孔家与墨家对比一下，那我们就可以有一个更深的了解啊，对孔子的主张了解就更清楚。梁漱溟先生呢，在他的著作《东西文化及其哲学》当中讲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一段话，他就讲孔子不计较利害的态度，他是这样的。而我们再来讲一下孔子，注意，唯一重要的态度就是不计较利害，这是儒家最显著的与人不同的态度，并演成了中国人的风尚，而且是中国文化之特异彩独特的东西。那么在中庸里头啊，我们看到儒家的主张说义者啊，这个什么什么主义的那个义，宜也，宜家的那个宜。那么这个宜就是什么呀？应当、恰当，就是凡是应当如此的，就是儒家主张的那个义啊，义薄云天的那个义。那么在这个里头呢，孔子讲就是君子谋财取之有道的时候，我们看到孔子
用他的原话说，在《论语·述而篇》，就说不义，就是不应当，对吧？我们刚才用刚才那个话去解，不义且不义而富且贵，于我如富于。那么子夏问政，对吧？有子贡问政，子夏问政。那么子曰：“见小利，则大事不成。”就是你追逐蝇头的小利，那这个事情就做不大。子曰：“群居终日，言不及义，好行小惠，智慧的惠，难以哉。”对吧？就成天大家都是东扯西扯，谁是谁什么网红啊、明星啊，怎么谁又爆款了，怎么样了，谁又上头条了，什么老干妈又怎么样了，这个都是在孔子看来都是不合道义。那这样怎么样？喜欢卖弄小聪明，这种人真是要不得。那么再从利害计较这一点上来看，因为在这个里头我们前头也讲过，说那么在墨家来看，这里头就无非是一个是与非，一个是利与害。那么功利派拿利害来解释一切，凡是衡量一切所做的事儿都要有一个目的。那我们可以看，就在墨子公孟篇里头，他就说子墨子论于儒者曰，何故为乐？曰：乐以为乐也。子墨子曰：余谓我应也。今我问何故为始？曰：冬必寒焉，夏必暑焉，始以为男女之别也，则子告我为始矣。今我问曰：何故为乐？曰：乐以为乐。是由曰：何故为始？曰：始以为始。他就是说问你，你怎么为什么乐？哎，其实我就是高兴啊。那你没回答我呀，对吧？你为什么要盖房子啊？就是这个。那么在墨家来看，就是因为有作用，对吧？夏天可以避暑，这个男女可以有别，另外一个冬天可以避寒，这有实用的功能，对吧？那么也就是说墨子处处都要问有一个目的没有。那么这一墨子这一派的态度就是非常非常典型的功利派。那这种情况下就是什么？认为我们人类的生活的意识，所有的东西都可以通过有效准确的算计，然后就可以把生活过好。这个显然不是这样，对吧？因为我们比如说 你画家画一幅画，你卖不出去，你画它干啥？对不对？你自己走路去西藏，你折腾啥？你买票去得了呗。你看全都是算账。那这样的时候人就没法生活，人就没有跟人一样，完全就是饿了跟那个老虎似的，饿了就赶紧去逮个兔子逮个羊来吃，对不对？人不是这样，人做饭的时候他享受那个烹饪的乐趣啊，这不是为了憋着要吃一个什么东西啊。所以这一点呢，我觉得就是讲的最有意思的就是梁漱溟先生他在自己的这个著作啊《周话》里头讲了一个猴子的故事。这个东西讲得非常清楚，就是什么呢？就是做了一个动物的这个试验，找了一只猴子，把它领到房间里头去，拿了一个瓶子，这个瓶子是一个细口的瓶子，那么也就是猴子的这个爪子伸不进去。那么这个因为猴子还是比较机灵的，大家知道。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把这个猴子领到房间里去，因为这个房间完全对它是陌生的嘛，所以他马上就躲在那个角落。这时候进来一个试验员，不是他的饲养员，他完全不认识这个人。这个人进来了，进来以后当着他的面把一把花生米一粒一粒的装进这个细口的瓶子里头，
然后呢又把这个瓶子翻转过来倒出来，把这个花生米再装进去，说白了就是给猴子示范怎么去把花生米装进去，怎么把花生米倒出来，如此反复演示了这么五六遍，然后呢他就出去了去观察这种情况下猴子会怎么办。那以我们对猴子的这种聪明程度的了解，那猴子应该学会这个把花生米倒出来，因为花生米很香嘛，它已经闻到了一个味道了，这个食欲已经被调动起来了，已经有积极性了嘛，啊，把花生米拿出来。那这个时候怎么样？我们看到这个猴子拿起这个瓶子，他完全没有按刚才那个实验员跟他演示的那个方法去，而只是什么？只是拿着那个瓶子一串乱晃，对吧？晃得非常厉害，背不住，有一个蹦出来，俩蹦出来的，但是大部分是出不来的，所以就在那瞎晃。那这个实验员一看呢，就把门又打开。那猴子因为一听见有人来，马上又躲到角落里头去，又躲在那儿，然后又看这个人干什么。这个人呢，啊，实验员进去又重新给他演示了一遍花生米怎么装进去，花生米怎么倒出来，如此反复，等于就是再重新教一遍呗，对吧？这个挂科了，重新补一下课，哎，演示了那么五六遍，又把瓶子放在那个地上，然后又出去了。这时候我们看到那个猴子冲过来，因为花生米在那儿嘛，大家认为他学会了吗？他没学会，他继续晃。为什么？因为我们从动物心理学可以证明，就是呢，他的眼睛里只有花生米，而没有翻转瓶子的那个动作。但是啊，他是想弄啊，他就是想要得到这个利益啊，得到这个花生米啊。那么这种情况下怎么样？这是合理的，按孟子的这个说法，这是为什么呀？因为有花生米啊。那时候完全不去观察怎么把花生米倒出来，而只是在那儿一通乱晃。那么在这里头我们可以看，因为乐本身就是一种人生的乐趣，对吧？就是何以为乐，就是我高兴啊，就是高兴，我想到了一个我以前读过的一本书，我就可以乐呀，对不对？我想到以前一个幸福的一个经历，我也可以乐呀，对不对？那盖房子除了我要避寒以外，我可能还是想，哎，这个地方盖座房子多漂亮，对不对？因为建筑师他去设计房子的时候，他还有美的这种精神上的追求啊。除了比如说画一张图给多少钱，然后怎么怎么样，怎么提成，除了这以外，他也有对美的这个追求啊。当然我们不是说啊，我们不生活在一种这个经济世界里的，我们都是乌托邦，不是。梁漱溟先生说，也不能说生活当中就没有利害的区别，但是虽然生活中有这种小分别可以谈，那么功利派也有它相当的作用，但是它太过于主张以功利来衡量一切，这就怎么样，走入一个极端，走入一种固执。因此跟孔子跟孔家的态度就相反了。因为我记得祖父专门同我讲过，就是孔子这一派也讲求功业，但是这个功业不能大过生活，对吧？因为我们看到很多人啊，什么为了还房贷呀，怎么就是买一个什么好的奢侈品呀，然后就是玩命的加班啊，把自己累的这个身体都出了问题啊，对不对？那这个显然就不对啊，这都是舍本逐末呀，这本末倒置了，对不对？我们的人生不是为了盈利的，不是为了赚的。那么王宗羲他在《宋元学案》有一段话，我觉得讲的就把这个儒家的这种非功利的讲得很清楚。他说什么？就说大丈夫行事论是非，
不论厉害，论顺利，顺利和是逆啊，逆袭的那个逆，论顺逆，不论成败，论万事，不论一生。所以在这个角度上来看，他怎么样？显然就比墨家去看问题的那种视野、格局都是完全不一样的。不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这个动作里头没有厉害，但是问题就是你仅仅是一个就盯着花生米，那结果怎么样？连花生米都吃不着。所以这个猴子的故事我觉得特别生动，而且就是特别是我们现在很多在孩子教育当中，都是我们都是觉得诶，这个可以加分，我们赶紧去学这个，那个不加分我们就不学了。那我们怎么样？我们完全都是被那个利益带着跑，我们的生活被利益控制了，我们完全不做主，利益做了我们的主。那你可别，不管是孩子不管是大人，那这个生活就很要命。因为这个东西特别是现在的这种竞争好像很激烈啊，大家的焦虑感很高，特别是你去看那个，特别是大陆的这些家长的这些微信群啊，不管是幼儿园家长、小学生家长、中学生家长，那都是焦虑，就是焦虑，所有的东西都是焦虑。前不久还有一个朋友问我，就是怎么办，是不是该学乐器了，学什么乐器啊？你搞心理的，你搞教育的，你怎么弄？我说我没有怎么弄啊。他就问，他说你当时给女儿弄的时候怎么弄？我说我当初考虑的就是很简单，就是考虑他的成长，是吧？我们也希望孩子有很多的技能，有很多的爱好，但是在这个里头，孩子始终是主人，他的人生始终是第一位的，不是我们给他打了一个算盘，或者我们希望，对吧？一个小姑娘很漂亮，系着蝴蝶结，穿着很漂亮的连衣裙，在那儿弹钢琴，那是你的一个梦，那不是人家的生活，对不对？所以在这个里头，我印象很深，因为他也问我嘛。我说当时我在女儿上幼儿园的时候，我就主张她学最基本的，比如说美术方面，我就主张她学素描，不要去上来就学什么国画啊，什么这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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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他的各种画种啊，马上就是老师可以教你画鸡，老师可以教你画猴子，那都是一个套路。我就说我们就学素描。那至于音乐方面呢，我说我就让闺女去学乐理，对吧？那学乐理，她喜欢声乐，是喜欢器乐还是喜欢什么？那这个是最基本的，然后根据她的兴趣，我们再去发展它。啊，包括这个乐器，我们也曾经当年征求过女儿的意见，女儿就玩了一下键盘乐，然后就觉得没兴趣了。那没兴趣就没兴趣了，对不对？但是我印象很深，就是她上初中。同学联欢，他就说回来抱怨，他说你们当时也不让我学乐器，人家联欢都可以表演，我什么都不会。我说你这个是有点冤啊，我们是给你搞了键盘乐，你当时放弃了，我完全尊重你啊。不好意思了，有点不好意思了。那么这个我印象特别深，就说起这个乐器了，就是他上了北大以后，因为这也没有什么加分的问题了，对吧？他自己提出来要学小提琴。那这个时候怎么样？纯粹是兴趣和爱好使然。因为这个时候已经没有什么升学啊，什么是学区房啊，什么这些问题都没有。他已经在北大了。那这个时候诶，他喜欢小提琴。那好，那我们表示支持。他自己呢想办法，比如说通过自己的奖学金啊什么，哎，去交学费，去认真的去学，包括出去旅游，他自己都带着这些琴。那可见在这个时候是怎么样？是他的一种爱好。所以在这个里头，我们自己明白，就是我们
人生不是用来盈利的，我们的人生是让我们自己的生命焕发出光彩，服务于这个社会，让我们自己的人生变得有情趣，变得有情调。所以在这个角度上，不管是学生家长还是我们自己，如果处处都是算账，处处打一个算盘，你自己可以想见你的生活肯定是没什么意思。所以很多的我做这个个案咨询里头就可以看到，很多的中年妇女，大陆的中年妇女，物质条件其实是蛮丰富的，个人的工作呀、什么生活啊都还蛮好，但是整天在干什么？都是在什么炒期货、炒股。后来我说，据我了解，你这么炒，最好的就是不赔不赚。他说对，你从不赔不赚就很好。那这个时候怎么样？他是利用这种得失来调动自己对生活的趣味，自己对生活本身已经没有趣味，只能是挣一点赔一点，怎么能避免输，怎么能少输一点，怎么能够抢一个时机，那么抄个底，然后兴奋一下，哦，光又掉坑里了，然后又弄。那么这时候怎么样？折腾来折腾去，相当多，我敢说相当多的这个大陆的中年妇女都是这么去过的，生活完全没有情趣，就是在那儿算这个账，然后人也变得很憔悴，因为有的时候为了炒股啊，还要怎么熬夜呀、或者炒外汇呀、因为国外的那个汇市都是跟中国的都是有时差的，这个搞得真是那个生活，我说弄了那么多钱，你自己日子过成这个样子有意思没有？他说有啊，我说有什么意思啊？他说就是不闷得慌了，你看，就是为了不闷得慌，这个也没有什么东西啊，就是来回折腾，一会儿赔了，一会儿赚了，一会儿赚了，一会儿赔了，来回在那折腾，这个就成了一个趣味。我觉得这个人生恐怕是要出问题，包括健康都要出问题。他自己也说，就是总觉得生活没有乐趣。就在这一点上，我们一定要注意，对吧？如果你不准备啊出世间啊学佛，那么儒家这个东西还是很好的，就是可以讲究工业，可以讲究经济，但是不能够把自己的人生，不能够把自己的生活都拉进去。嗯，我先讲到这儿。请刘罗峰老师点评。谢谢梁老师啊。这边开篇就讲到了这个孔家与这个墨家的这种这个层次和他们的这个概念啊。首先呢，这个孔家的主题思想就是不计较利害啊，大家对于这个利害啊，从某种意义上说呢啊，它就是我们所说的是非呀、对错呀这种啊对立的关系啊。那么实际的每一种对错是非啊，它都是在同一个层次上的啊，就当你坚持是的时候，一定会有一个等当量的非存在的啊，所以你就跳不出这种是非利害的同一个能量层次啊，只有你超越它的时候啊，你才能够啊驾驭它，才能够转化它，这是一个关键啊。这儒家思想里面，它超越一切是非利害的这种格局，决定了它选择的这个层面。话又说回来啊，最简单的讲，蚂蚁的利害与人没关系啊，因为什么？它差的层次呢啊，它这个层次啊，就蚂蚁的认知系统啊，它也只能在二维的知能和体能层面啊去呈现它的生命状态，而人的三维知能和体能啊，比蚂蚁大了无穷多倍啊，所以呢说蚂蚁跟蚂蚁打架跟人没关系。那呢，孔子的思想的本质在形而上层面是超越一切形而中形而下的，但是他又能够来主导跟驾驭啊，引领形而下形而中的这些一切行为的啊，让他进入一种啊和谐的生命状态啊，进而达到这个纵向提升，这就是儒家思想的一个本质啊。那么在这个因为这个墨家这个讲的那段对话啊，
是墨家的这个弟子和儒家弟子之间的对话。那实际上呢，人类哈，在这个周朝的时候哈，就那个时候周礼系统呢，它对每一种存在跟道的关联都有设计啊，所以它有君君臣臣父父子子，所有的社会关系啊，所有的社会角色，你都可以啊达到生命彻底的觉醒啊，这些法法通道，术术含道。但是呢，后来呢，到了这个春秋那个时代，那个出现的一些人呢，他把这个道总结出了这个和现实啊这个一些啊特殊的领域的一种关联啊，形成了法和术啊。这个法和术，如果你来去悟道，其实一点问题都没有啊。但是呢，如果用法和术来满足人的欲望的话，啊，这就背道而驰了。啊，但是人类的所有的这些法，就在中国智慧里面，这些法的最原初的本质啊，是来悟道的啊。所以从这个角度，在墨家思想里面呢，它怎么能够让人啊体现它悟道的部分呢？也就是说，我们在现实中哈，我们面临的一切都是我们自己认知投影的，所以所有的呈现啊，都反映了我们的认知的境界和层次。啊，那所以呢，现实中一切人事物都是来帮我们觉察我们认知的，而我们对认知的超越和颠覆啊，就可以让我们内在得到提升啊。所以这样的话呢，就得到一个非常简单的啊一个逻辑，一个一辈子不做事的人啊，他呢内在认知投影到现实的机缘啊就很少，很有限，所以他这一生得到内在提升的机会就很少。如果他选择做事的时候，哎，他这一生得到提升的机会不大。因为什么呢？他选择做事的时候，在事儿上呈现的所有的人事物，全是自己认知投影的，啊，全是自己的生命功课，等于他选择了一个相对密集的生命功课的考卷。啊，那如果他选择做大事儿、难事的话，那他就会面临更多的内在认知的呈现。就给他的内在的圆满创造了更多的机会，也就他内在提升的幅度会更大。这个呢，实际上呢，就是我们在现实中我们看到啊，孔子选择了什么？他选择了在那个时候最难的一件事啊，就是恢复周礼啊，让生命觉醒，让整个社会建构一个符合生命内在提升的一个社会结构啊。他说人心不古了，就这个在那个时空点是啊。没有人能够达到他这个高度去要建构这个，因为这个最难。但这个难度呢，在挑战着自己在这个一生中的圆满。三十而立，四十不惑，五十知天命，六十而顺啊，七十随心所欲不逾矩。讲的这个就是他自己人生整体的过程，成就的过程啊。那他验证着生命的本质具足啊。所以，那墨家呢，他跟他选择了不同的一个题目的属性与格局。啊，他在现实中啊，通过这个选择啊，比如说啊，这个博弈啊，这个征战，那实际在这个博弈征战里面挑战的呢，也是他的智慧，而在这里面所有的障碍，全是自己智慧不够或者自己的认知障碍呈现的，所以他也有一个突破这个，但是从局外人来讲，有时候他读不懂这一点。啊，他看不到这些，他们选择不同的生命题目的唯一目的都是达到自己内在生命的成长，超越自己的认知这块。你比如说啊，梁漱溟先生，这梁漱溟先生他一辈子啊，他一直在做啊，这个做，而且在每个当下啊，在每一个时代都在做，而且他做的这些事情呢啊，充满了这种啊唤醒生命，而且呢让生命啊和社会进入一种和谐的这种担当。所以这种做呢，实际选择的是一个对很多人来讲是一个很难的事情，而且他该扮演什么角色的时候呢，他在那个角色里面呢，他都兢兢业业的把那个角色做好啊。所以这就是说啊，在现实之中啊，不同的系统啊，它有它不同的内涵。我们跳出这个格局，三维的格局看的时候，我们就能读懂每一种法它跟道之间关联的意义所在。因为法法通道，术术含道，但是我们也能看到啊，这种生命的这种在选择的题目的格局的大小啊，所以在这个里面
啊，所有的圣贤选择的都是为人类的觉醒啊，人类灵魂的提升而下功夫啊。那么，那有一些人呢，他在三维啊扮演的一些啊，在这个时空阶段生命的这种啊，整个人类的一种啊和谐存在的啊，比如啊，这个习主席讲到的啊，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这是一个很难的事情。但这个题目啊，对每一个啊，对担当这件事情的人的这个历练啊，是他的生命功课啊，是非常啊强悍而且非常丰富的生命功课啊。那每一个人在自己的事业里边选择的这个，都是一种对自己生命格局的挑战啊。这样呢啊，我从更大的格局里边，我们就能看到啊，超越真正的功利啊，超越这种利害冲突啊，达到内在的提升，才能更有效自如地去驾驭啊这个空间能量场。而这个空间能量场里出现的所有的偏性，都是每个生命自己内在啊生命的课题啊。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理解，在儒家和墨家思想，在这个选择人生题目啊，在呈现的格局啊，他所做的这个呈现，它有不同，但它的背后所有的法，只有一件事情有意义的，就是是否通道。没有通道的法啊，其实就是障碍啊，就是偏性的。如果能够通道的法啊，那就是正法。但是呢，其实所有的法都能通道，取决于人啊，你这个人在这个法里边，你是借法来满足自己的欲望，或者产生对啊这个某一种能量的或者能量呈现的执着，还是借法去悟道啊？这个是两个啊，同样在用一个法的时候，人自身的选择决定的啊。好，谢谢梁老师。嗯，那么我们再谈一下，就是在这种非功利的情况下，我们怎么能让自己的生活好起来？那其实呢，就是只要是一种和乐的心态，我们的生活就可以是有生趣。袁弘明先生说，人的好行，人好的行为，通通都是从和乐的心理出来的。那其实呢，正好六月初我去参加一个节目的录制里头，我也讲过这个主张，也是心理学的观察，就是孩子即便是月子吧，大家可以注意观察啊，做过父母的可以观察，孩子他感受好，他心态好的时候，他一定表现好。不是你说哎你要表现好，不是，就是他的感受好的时候，他一定是表现好。所以在这个里头，这个好是什么？就是他的心态是和乐的，是觉得这个生活，他感受到的生活是有趣味的。那孩子虽然小，但是他能感觉到。孔子在这个《论语》里头也生动的表明了，不是我们想了一个道貌岸然啊、文质彬彬啊、端着的一个圣贤，不是。你看孔子在《先进篇》里面说，春服既成，冠者五六者，五六人，童子六七人，欲乎沂，风乎舞雨，咏而归。夫子未然叹曰，不与言也。什么意思？就是在这个情况下，孔子的对人生的向往也是这样啊。在这个春天里头啊，几个人几个好朋友带上一些童子一起去沂河洗个澡，然后怎么样吹吹风，对不对？吟咏着非常潇洒的回来。那这是曾点说的，孔子就说这个是我也想要的。那怎么样，就是孔子对乐和乐的这个心理是有主张的，他并不是让大家端着去做一个圣贤。不仅如此，就是在最具体的生活当中，我们自己把自己的规律把握住啊，就是阴天之序，按照
规律去做，而不是去算一个账。因为特别是大陆的这个学校，大家往往算就是这么样可以加多少分，那么样可以怎么样，这个东西我说实在的，当时女儿在那个时候我们真的没算这些账，但是怎么样按照规律去做。因为我印象很深，就是进入初中之后，比如说上奥数啊，上什么培训班呀、补习班呀，我们都没有报。但是我是非常注意的一件事儿，就是什么，就是孩子在这个阶段进入初中之后，他是等于从社会心理学的角度和发展心理学的角度来看，孩子怎么样，他需要走入一个社会的起步点，越来越走向社会，他从一个家庭的人成员成为一个社会的成员，初中是一个很重要的转折点。所以在这个阶段呢，家长要注意的是帮助孩子跟他的同龄伙伴有更好的交流、交往、沟通和友谊，这个对孩子很重要。但是大家往往觉得进入初中了，赶紧准备考重点高中吧，然后怎么怎么样，这个其实都是不对的，都是不对的。当然说好使，对，好使完了以后副作用都出来了。那么在这个里头，即便大家讲所谓的功利，我也可以给你讲，这个完全是偶然之得。因为女儿在小的时候，我曾经试探过她，哎，就是对中国的这个古典的诗词，她一点兴趣都没有。我曾经引诱过，给她买一些这个配图的、拼音的这个古诗词，她都不看。除了幼儿园，什么小学要求背的，没办法了，她对这个完全没有兴趣。那我也没办法，我也不会强迫他。但是在初中这个阶段呢，我就特别促成他和他的这个同班的同学，因为大家知道，特别选学区房以后，或者这个重点学校以后，大家怎么样住的学一个学校都距离都远近不一，很难得有像原来那种的就近入学的那种状况。那这样的话，同学的交往就变得非常的艰难，特别是初中的女孩子，对吧？还有安全啊，什么这种顾忌。那我就跟我女儿她要好的啊，四个小姑娘啊，三个闺蜜，她和三个闺蜜，我就跟她们的家长主动联系，就是说什么，就是说她们如果有聚会，你们能送。那当然好，你们送不了，我可以开车去管接送，不仅仅接，我也管送。因为那个时候可能小姑娘嘛，可能打车家长都不太放心，那我说我来管接送。那这样的话就是什么，促成他们的这个交往的机会增加。那么果然他们这个交往这样努力下，其他家长也都很努力来促成这个交往。那么结果呢，人家那三个女孩啊，对中国古典诗词都特别有兴趣，对吧？大家知道这个受感染呀，对不对？人家都是这样的，一聚会人家有作诗的，有作赋的，有穿汉服的，有吹箫的，这闺女一看就着急了，赶紧一回家马上就问咱们家的唐诗三百首在哪儿，咱们家的那个宋词在哪儿，这个完全不是我想要的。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彼此之间相互的熏陶，相互的感染，而他自己乐在其中，很享受这个过程，而且越来越喜欢这个过程。所以印象最深的就是到高三，我说现在压力很大，我要不要教你一些心理学的减压的方法，你是看了看，我说不用，我说我现在是压力一大了，就看看唐诗宋词，心情大好。你看，这个不是我刻意为之啊，只是促成他们，而他们彼此之间相互熏染。所以在这个里头，我觉得就非常有意思，就是你让孩子他的发展是和乐的，让他觉得他的生活是有趣的，这个孩子就很好。但是我们往往着急，我们往往想弄成一个一个规定的动作，因为所以，对吧？头悬梁，锥刺股，然后就
怎么样，每天然后单词背多少个，然后怎么样，那个东西不是说不可以，但是这个东西什么呀，也是孩子他自己自愿自觉的去做的，不是你强迫他去做，一旦强迫，和乐就没了，生趣就没了，学习的主动性，对学习的热爱，学习给他带来的快乐就荡然无存了。我先讲到这儿，时间不多了。谢谢梁老师哈。这里面讲到这个和乐心态，其实和啊指的是能量和谐的生命状态，乐呢指的是啊它的源头是在高维，在内在啊，所以叫乐在其中。所以这个和乐呢，它是自在的生命状态，也就是自性的临在啊，意识能量与物质能量高度和谐一当下啊，就是真正的和乐的这种生命状态。啊，所以呢，计较厉害呢，就永远与和乐无缘。它可以有限的快乐啊，就是很快的乐一下，但它达不到这种无限的这种和乐的生命状态啊。所以呢，这个经常讲，有心才华花不发，无心插柳柳成荫啊。刚才梁老师讲的那个故事也是在跟我们讲，当我们刻意的想去做一件事情，想达成一件事情，或者让别人做什么的时候，往往呢，这事情反而不一定能达成。而当我们啊自然的顺其自然走的时候，那有些东西啊，每个生命自身的那种觉醒，它会在啊缘分成熟的时候，它就会自然呈现。啊，谢谢郎老师，您继续。今天的时间差不多了，那请两位老师做一个小结。那梁老师先请您做一个小结。在我们今天讲的这个态度里头，这个是一个特别跟生活有关的，因为就是一个功利嘛。我们又在一个市场经济的这种生活环境里头，怎么能够让它非功利？这个其实我觉得梁漱溟先生讲的非常清楚，就是你有没有伤害到生活的情趣？你不是说不可以在经济上进行核算啊，进行估量，进行评估，但是这个东西不能够让生活的情趣都没有了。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特别是中国这个旅游的发展其实就能说明这一点，就是什么，越来越多的这种自由行，就是什么，就是不是跟着团跑省钱，就是跑这个点儿20分钟，那个点儿1个钟，然后到点儿上车拉着走到那儿照相，然后上车再接着走。那你可以看，是理论上一说啊，那我也去过那个松井名胜，我有若干照片，你有意思吗？你这个旅游你觉得有意思吗？值得回味吗？只是跟着团，对吧？到时间点，3分钟一个点儿，5分钟一个点儿，然后规定的线路，规定的景点，然后赶紧照相，然后赶紧跑，然后赶紧弄。所以我觉得这种啊，就是这种跟团游的这种旅游，我觉得特别能说明。当然那样弄，对不对？比如说食宿啊，因为它是团购嘛，然后成本可以低一些啊，经济上划算一些啊，这个车也方便一点啊。但是你可以看，就是你想旅游，通过旅游给自己带来更好的那种精神上的那种愉悦，生活带来的那种情趣就很容易被损害掉，对吧？因为你去算账了，或者说它是一个规范化的、一个刻板化的、模板化的这种活动行为了。就在这一点上，我们不管怎么样，我们的人生是有限的，但是我们要让人生当中有无限的趣味，这个非常重要。所以在这一点上，梁漱溟先生指出，就是想丧失生趣的就是算账。所以我们要想自己生活是多彩的，就得取一个非功利的态度。好，我讲到这儿。谢谢梁老师啊。其实很多年来我们对这个孔子思想的这种领悟都是一种能够直接跟我们的现实指导现实的
但是呢它的背后啊，其实我一直在等一个机会哈、啊，就对于孔子思想有深刻领悟的这个人来做一个引领啊，来帮我们去领悟啊，这个真正孔子思想深刻的内涵与现实的和谐的关系啊。所以今天呢，那个我就特别受启发，因为从今天讲到这个非功利啊，让我们领悟到整个孔子思想在不同层次啊，它既有高度啊，又有深度，还有广度，而且还有它当下的现实啊，这种一体化的这种表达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在东方优秀传统文化里面啊，孔儒思想啊，这个孔儒学说，它是一个完整的啊，这个整个从通天彻地道法术器啊都能够涉及的啊一个整体圆融的体系啊。但如果我们啊从下往上读的时候呢，有时候我们读到一定层次呢，我们肯定就读不出它的本质。但如果从上往下看啊，先看到它的本质，再看到它跟现实的这种特别啊智慧的关联啊，他就能够读懂啊孔学思想里边的核心本质了啊。谢谢梁老师的引领啊，谢谢梁老师的启发啊，谢谢。好，感谢两位老师今天就梁漱溟先生心目中孔子人生态度系列课程的第七讲非功利的对话分享，也感谢大家的收听，再见。